体现老师这边看完我们这位克拉拉同学的影片，我其中有讲了一句话，在他影片有一幕让我很感触，有一个女生在沙漠走走走，背影哦，那我就看到他的影片有个特写，沙漠上有没有沙地上留下什么？啊，所以我们来考一下大家，第一题，凡什么必留下？痕迹。来，请讲一下，凡什么？活在沙漠。活在沙漠。讲一下，凡在沙漠，凡走过，走过，对，走过。嗯，必留下什么？足迹，痕迹，足迹，足迹，痕迹，啊，痕迹，足迹都可以了啊。老师中文字写的不好看，可是至少我还写的对嘛。好，第二题，老师以前有讲过，还有什么情况会留下什么？老师讲过，猜猜看，你一定听过。啊，各位都忘了吗？留下回忆。邻居，凡住过必定留下，不管你有搬走，你一定有邻居嘛，哦，对，啊，那第三题更精彩，凡什么必留下什么？我给各位一个暗示，嗯，学习，这要有押韵啊，才好玩嘛，学过哦。必留下什么？凡学过必留下什么？成绩。对，谁讲的？凡学过必留下成绩。押韵了。OK， 成绩，成绩，凡学过必留下成绩。我看他的心得的时候，我就讲了这句话，有没有？我留言上面讲说，在几分几秒，你可以看那个画面，有人走过，那我想到这个感想，我同时想到第三个感想，这么多年来不离不弃嘛，有没有？那这位同学那么用心，像我不是有写两个电影吗？匠心独具哦，对，这匠心独具是一种称赞哦，称赞我的学生很花心思在上面，他做制作电影，然后把它分享出来嘛，那为师的我。是不是要给他打个成绩？嗯，是不是？应该嘛？请问他打哪几分？满分100分？100分，98，99分呢？哇！为什么扣一分？因为我以前在7年前教大家做影片的时候，都要求大家做完以后不要只是自己做。比如说那时候他做什么？他两只宠物嘛，小白跟巧巧。我要求大家在最后堂课要拿出来分享嘛，结果他拿给我看的是超过2600多天以后，所以要扣一分，死角作业，死角了2000多天，扣一分，所以这老师来打一个成绩，各位不要笑，你们都0分啊，你对99分还是很棒，你们还笑人家，你们是0分，因为你们没有缴成绩啊，开玩笑，没有笑他，没有笑他，有人笑得很开心，没有笑他，你觉得他很可爱，笑了老师很幽默，扣1分有没有？好，那我们还是要来请专访这位我的得意门生，那他在几乎在9年前来上我们的课，除了学电影还学了很多，那我们把镜头转过来，请我们的女主角来讲讲心得好了，为什么死角那么久，跟大家讲为什么。OK， 7年前我在做这个摸鱼的时候，为了上传这个 movie 到YouTube， 那时候我不知道 YouTube 它有限制这个时间的长短嘛，就我第一次做了大概可能快30分钟嘛，就有一天晚上我就做好了以后就上传到 YouTube 嘛，那我就睡觉了，那第二天一早上起来，哦，那个被 reject， 他说太长了，
他要我再修过嘛，所以我后来第二天我又再重新修改，修改以后那个 movie 呢变成15分又46秒，我以为只多了46秒大概可以上去吧，结果同样的第二天早上醒来又被 reject， 后来我就放弃了，我就不做了。哦，所以作业就没缴了？没缴啊。哦，所以为什么后来经过2600多天之后，老师苦苦等待2000多天之后才得到你的成绩啊，才得到你的作品，为什么？因为有一天 Michi 在问老师说他做了很多那个 movie， 结果都不晓得跑到哪里去了，哎，找不到。所以呢，老师有一堂课就上了这个，教我们怎么找，花了很多心思又教我们。然后我就恍然大悟嘛，说后来我回家以后呢，我就找，可是我的那个，他写 my video 哈，还是没有，还是找不到。那我后来在那个右下角最后面有一个 library。我就 click 那个 library， 我就赫然发现我那个 movie 还在那里，但是并没有上传嘛。那个 movie 那个是写说 iTunes 是写说这个 movie 是 made 7 years ago， 然后旁边呢就写了字写 rejected， 那挂弧写 video too long， 这个是原因，没有上，我被 reject 的原因。所以我就 click 一下那个 movie。哎，他就问我说，还要不要上传呢？如果你要上传的话呢，你就把你的这个 phone number 打进去，然后他就给我一个 code， 那我马上把那个 code 呢，我就打上去，然后很自动他就帮我上传了，他就上面就写 processing， 可是他 process 也没有那么久，我看大概也有10分10几分这样子。后来终于成功了，我当然很高兴，非常 excited。哦，谢谢谢，这就是因为什么这个作业迟缴了2600多天的原因了。那我们还是要非常感谢。那最后剩下2分钟，可不可以请你帮我们总结一下？那这7-8年来跟老师整个在学电脑、手机这个一些心得，或是有一些什么事可以跟大家分享的？我觉得那时候学 Picasa 学 Movie Maker 很有趣，因为你可以它很多 function 啊，那你可以搞很多不一样的那个 function 出来，所以我才会上去做嘛。很好了，我觉得，所以一直就跟着老师一直学习。好，谢谢谢谢。好，那我们谢谢我们卡拉那个精彩的分享，他的心得啊，不见得每个人都一定会适用，可是我是希望鼓励大家，不管你学什么，我希望都可以学到你真正实用的东西。那我们刚刚有开玩笑讲说，凡走过必留下痕迹，你学过的东西，可能你不见得马上用得到，但是它也只要有实用东西，你只要用心学，终有一天你会用得到。只要你用心，你如果没用心那没办法，你要用心。那好在我们现在有 video 嘛，那我们趁这个时间，老师把我的手机投影上来，各位可以看到在我的荧幕的右侧，利用我的电脑的画面，在我的荧幕这边左边是我的电脑上 browser， 就是 Google Chrome连接哪一个网站？ YouTube 网站嘛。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有一个影片叫什么？ Best Day。 对，这个作者何人也？Kara。 对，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他这个影片，我们稍微看一下。这是7年前的大作哦，7年前就已经做得这么不得了。刚刚才学的嘛，哇！一二，哎呦，113度，
乐配得很好的，是吗？嗯 ，Love the music。风很大，嗯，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这个画质跟我们现在手机上拍的画质有点不太一样，嗯，比较颜色比较暗，比较粗糙。对啊，请问我们 Clara 用什么拍的 ？Digital camera。对，数位相机拍的。那你现在就不用数位相机？不用嘛。那我们快转到8分55秒，怎么快转？很简单，在 YouTube 上底下是不是有一个时间轴？嗯，你用。手去滑到8分55秒，是不是很容易？嗯。啊，比如说我们滑到这边，八分，有没有55秒？有一个人，有一个倩影，嗯，留下什么？足迹。对。所以老师在感想有写，而且我要告诉你几分几秒到几分几秒，清清楚楚哦。啊，所以我希望各位能够善用这个影片，然后你就可以看得到他整个用心。我们把最后把影片看完，好，中间我们就留给各位。好，各位可以看到他这是一个标准的电影制作。什么叫标准？有头有尾啊，嗯，最后还有 casting， 有没有？嗯，有没有 director 啊？嗯，有没有？嗯 ，product， it's 11:30， 有没有？嗯，还有感谢，对吗？前面是不是有 title？ 是。中间有剧情，嗯，有配乐，有文字，还有他的感情的投入，对吧？嗯，如果你认真去看一个影片，你可以感受到作者的用心啊。嗯，那我就会感受到得天下英才而教之的成就感。请问这个影片谁教你做的？老师，哪一个老师要讲清楚 ？Stan 老师 ，Stan 老师啊，所以得天下，所以各位可以看到我右边把我的感谢函，嗯，但是里面我喜欢这个影片里面的 Road Runner， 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注意到。好，当然每一个人看的重点不太一样嘛，那我看到重点我就写了一篇文章，有没有？感谢谁 ？Michi， 有没有？刚刚我们刚刚讲，因为 Michi 有问这个问题。有没有？嗯，当时他在问的时候，我想说：天啊，我们已经教过好几次，有没有？嗯，我一秀出来 ，Grace 就马上又插话了，有没有？真的吗？上过啊，有没有？啊，那当然，只要各位想学，我还是会继续啊教。那重点不是在我的感谢，而是我希望这一个范例让大家。知道我们只要付出应该是可以得到一些东西，只要你认真学的话。好，我们利用他的影片来顺便讲一下，就是我们上次讲的，我们需要把它做一个订阅的动作，然后按赞的动作，好吧？按赞怎么按？就是按那个手，很简单啊，按赞是按这个还按这个？第一个、啊，如果你恨他就按这个倒赞，对吧？这样了解我意思吗？嗯，按赞，哎，这个没看到，对不对？对。好，我们往上一点哈，往上，是不是这个？对，把它按赞，好，是不是？嗯。那你一定要是登录的状态，在我右边是不是有我的账号已经登录？你如果没有登录的话，那你要 subscribe， 按下小铃铛，就会像我这样子的，加了 ED， 然后小铃铛会响，然后底下就会留下 comment， 有没有？嗯。Add a public comment， 点进来。点进来之后，你就可以打字，啊，那个几分？99分，有没有？这是老师的评语。然后按下 comment， 有没有？一秒钟前有没有有人留话？有没有？对这个留话，别人或其他人还可以再继续留。比如说我对这个人说：“哎，老师，你这个太抠了吧。”人家好不容易做出来，那你就会去。你可以再继续针对他这一段留话再下 comment， 这样了解吗？嗯。啊，所以你可以用 reply。那个是谁呀？是。哦 ，reply。那个是谁 ？reply 的意思。不是，我说那个男生。但是图片是老师。那是老师。是老师的。对，那是我的。
就是你看这个右上角，哦，有没有看到？哦，这边看不到。右上角。哦，我们上礼拜不是讲说右在那里有一个铃铛，那里有七个铃铛啊，在哪里？右上角，在那里，对啊，哦，这个有七则通知嘛，在右边这荧幕刚好切断，这是我的账号嘛，记不记得我们上礼拜讲，哦，米奇是不是一个 M？ 对对对，我还讲说以棒是 Y， 还有人是 G， 那就有人插话哦，老师我的是图片，就是图片是代表他的账号嘛，想了解吗？所以这个都是你发表的意见，所以你可以看得到。那你比如说某一个人上来针对某一些人发表的意见，你可以按 reply，你可以按 reply， 针对他发表了，你可以再给他一个赞，或者再给他一些意见，想了解吗？这样才可以让这个人知道说底下人的一些观看，好不好？我们在影片制作出来，我相信都要花很多的心血。一部好的影片要花更多的心血哦。我相信卡尔当时在学的是很认真，虽然那时候的电脑不是那么好，影片的画质也没有像现在那么好，而且拍摄影片，数码相机、数位相机拍完 ，digital camera 拍完以后还要处理 memory card， 很麻烦哦。你现在用手机就好了，也不过六七年前的事，你现在已经。叫你回去再用那个数位相机用 memory card 的话，你一定会恨死我，因为我现在要教你是 iPhone 直接拍嘛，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很感谢卡拉，2012年5月1号的影片还保留到现在，更难得的是他还把底下的影在那个压箱底下翻出来分享给大家，所以回去以后要做个，你不一定要给我 comment， 请给这个同学一个 comment， 好不好？好，答应我啊， promise is promise 啊，你有没有答应？有。你有没有答应？你有没有答应？有还是 yes or no？ 老师，我们等一下吃饭就 comment。好。所以你一定要练习，你才会了哈，你一定要练习才会。所以我们。接下去我们以后会花很多时间在教各位做影片，我们以后再教做的影片就跟七年前那时候我们教的 Movie Maker 已经不太一样了。第一个，我们已经不用电脑或是数位相机，我们用手机用 iPad， 当然我们还是可以回到像我这边有一个 MacBook 嘛，我还是可以回到这上面用 iMovie 来做，但是上次那个我们米奇大姐讲说电影做不出来，对不对？我们要先解决一个问题，马上用手机拍完影片，拍完那个照片，3到5分钟就做出来，然后马上就分享出去。那用什么来做？大姐你会啊？用什么做？就是那个 Google Photo。对，表示他有学。其他同学也要会啊。为什么讲说这个是一个很好的电影？它有一些电影的元素，我们必须。要有，比如说这个 title， 就是我们虽然是 Google Photo 在做的时候，很简单，3到5分钟，可是这个电影的元素要有。第一个，你要给它一个 title， 第二个，你要有剧情嘛。第三个，你要就是内容嘛。不管你内容好与坏，那至少要有内容嘛，言之有物嘛。第三个，你要有结束嘛，结尾，这三个元素嘛。那你结尾不见得要做得很好。那即便我们前两个礼拜去有人过 Happy Birthday， 老师就用那个赶快做一下就发出去了，听懂吗？我还配一个音乐，只能 comment， 我站过来好了，来，这个镜头也可以看到，这个是我手机上的画面，七年前做的 movie， 昨晚才上传，所以被扣了一分，有没有？本来100分哦，等了七年才上来，七年，你们啊陈之晴有没有？等着起点，请你把这一段话放在影片的下方。不是放在那一句，这样懂吗？就是，这样，当然你这边也可以放，但是我希望大家要练习再放在下面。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老师上次是有一个 birthday 就放上啊，我还鼓励大家说，在上面有没有？我还鼓励大家说。是你 birthday 是在上面。对，我知道。我还鼓励大家说，把自己的产品放上来，有没有？好，你看很多人就放了一些
其他东西啊，你看啊、哦，他有其他的人给他一些 comment、嗯、这些人你也要求他要放在影片的下方，不管是正体字还是简体字，有没有？希望他那不会放怎么办？那些你的好朋友不会这样做怎么办？两个办法、嗯、第一个办法，我们今天的影片你就可以分享给他，老师你拍影片嘛、嗯、第二个来我的班上上课 OK 好，那我就有建议啊，我建议大家也去找找看 YouTube 账号里面是否还有些压箱宝没拿出来，有的话应该要分享给大家，有没有？是不是啊、哦？你看 Michi 马上厉害啊、哦、Michi 是不是把他压箱宝拿出来啊、哦？我不晓得是他拍的啊、哦，但是他已经拿出来了啊、哦，柜子拿出来了啊、哦，柜子拿出来了，Ada 拿出来哈，然后他 Grace 那个可能只是转了，当然了，你看那个样就知道了。那两个礼拜之前有没有这个？嗯，这个是几月几号？我们来看一下，八月十一号，嗯，八月九号，八月十一号礼拜天我发布的嘛，嗯，那表示我那天回去我就没有做，到了礼拜天我回来。就花一点时间把它做出来，有没有？你是狮子座，对啊。好，各位看一下这个，先看一下这个，怎么样把它播出来？点开，好，那这个我的电脑的画面我就把它收起来。